好，那欢迎大家来到今年 Computex 2010年 Evermedia 的摊位。那这边呢要帮大家介绍的是今年的新产品 Life Game HD。 那这个 Life Game HD 呢是一张很特别的截取卡，它是可以做 1080p 的高解析度录影。那它最特别的地方呢，就是它上面有一个硬体压缩的晶片，那让你在录高画质影片的时候不会耗损太多 CPU 的资源。那此外呢，这张卡大家可以看到旁边有 HDMI 的输入跟输出，也就是说呢，我们可以让玩家在玩自己电玩的同时，还可以录制 HD 的高画质影片。那我们这个 Life Game HD 呢，还附了一个这个快速录影按钮，当我们在玩游戏的时候，只要一按它，就可以开始做录影或是串流的动作喽。那最后跟大家介绍一下，是在这个 Life Game HD， 我们开发一个新的软体，叫做 Rec Central。那这个 Rec Central 呢，是 Evermedia 特别为了影像的录制跟串流所设计的新软体。那相信也可以带给各位玩家一个新的体验。谢谢。